朱子治家格言：黎明即起，洒扫庭除，要内外整洁；祭婚变席，关锁门户，必亲自检点。一粥一饭，当思来处不易；半丝半缕，恒念物力维艰。宜未雨而绸缪，无宁可而掘井。自奉必须简约。 宴客切勿流连，器具直而洁，瓦否胜金玉；饮食约而精，园蔬愈珍馐。勿营华屋，勿谋良田。三姑六婆，食淫道之媒；婢美妾娇，非闺房之福。童仆勿用俊美，妻妾切忌艳妆。祖宗虽远， 济世不可不成，子孙虽愚，经书不可不读。居生物其简朴，教子要有一方。莫贪意外之财，莫饮过量之酒。与肩挑贸易，无占便宜；见穷苦亲邻，须加温恤。刻薄成家，礼无久享；伦常乖舛，利见消亡。 兄弟孰知需分多润寡，长幼内外以法术辞严。听妇言乖骨肉，岂是丈夫？重资财薄父母，不成人子。嫁女择家婿，无所重聘；娶媳求淑女，勿计后年。见富贵而生产荣者，最可耻。 遇贫穷而作交态者，见莫甚；居家戒争讼，讼则中凶；处世戒多言，言多必失；勿视势利而临逼孤寡，无贪口腹而自杀生情，乖僻自恃，悔悟必多；颓灰自甘，家道难成；侠逆恶少，久必受其累。 屈至老成，急则可相依；倾听发言，安知非人之正数？当忍耐三思。因事相争，焉知非我之不是？须平心暗想，施惠无念，受恩莫忘。凡事当留余地，得意不宜再往。人有喜庆，不可生嫉妒心；人有祸患。 不可生喜信心，善欲人见不是真善，恶恐人知便是大恶。见色而起淫心，暴在妻女；逆愿而用暗箭，祸延子孙。家门和顺，虽庸孙不济，亦有余欢；国客早亡，即囊橐无余，自得自乐。读书志在圣贤。 为官心存君国，守份安命，顺时听天。为人若此，庶乎敬焉。朱子治家格言：朱伯卢如书。